我们就来安装 ES 的什么 Lenovo 插件。那么安装 ES Lenovo 插件呢，你可以在官网上面干嘛呀？能看到是吗？这是它官网，我就不打开了，因为这个打开太慢了，我就不打开了。我在这个地方在官网上面直接把这个东西就找到了。然后呢，我们怎么去装呢？打开我们的什么 Composer 点 JSON 文件，跳着，我们也可以怎么去装呢？跳着，除了这种方案，我们也可以怎么去装呢？我们也可以用什么叫做 Composer。require， 然后呢写上水，你也可以这样去装，明白我的意思吧？但是呢，我们学习啊就是这样子的，我们什么玩意都要想尝试一遍。我告诉大家，是不是？我们怎么去写呢？我这时候干嘛？换一种方案，我这时候在这个地方来写 ，z 一下，能看到吗？我在这个地方手动的加一下，懂我的意思啊？所以说我在这个地方呢，就是说我们什么玩意都会了，那到公司去的话，你是不是怎么弄你都不怕呀？这就是说有的时候人家说，哎呀，老师我这玩意我觉得干嘛呀？如果说我现在要上课干嘛的，我都很紧张，那是因为干嘛呀？你可能对有些未知的东西不知道吧？一旦你工作了一段时间，你发现呀，工作就是这样，你就会发现说，你就不怕了，就嘚瑟了。OK 啊，所以说我们干嘛呀？在什么？是不是在这个地方呢？我们是不是打开它呀？来，我是不是就打开了？打开完了以后，我们要执行什么东西呢？我们要执行一个 composer 的一个命令，什么命令呢？要注意一下啊，什么命令呢？我们执行一个叫做 composer update。OK 啊，那这时候呢，我在这个地方来干嘛呀 ？OK， 回车一下 ，OK 啊，那这时候干嘛呀？我们在这个地方来，我就执行了这个命令。那执行这个命令，它不干别的事情，它会干嘛呀？他会在这个文件找看谁干嘛呀？之前没有，现在有，那这时候他就会干嘛呀？下载，听好了，他这个更新不是什么更新啊，不是说是吧？我怎么样，知道吧？他是在这个地方找一遍，然后发现这个地方更新，同时他也会发现干嘛呀？这玩意儿有没有最新版？要是有最新版干嘛呀？你这个框架干嘛呀？还支持？这时候干嘛呀？他也帮你下，明白了吧？哎，这就用 Composer 管理我们的插件，这个的好处。他会自己给你解决依赖关系，是吧？明白吗？当然有的时候也会嘛遇坑啊、有的时候也会遇坑，但是这种坑干嘛呀？很少碰到，知道吧？什么时候会遇到这样的坑呢？就是你用的那个框架太老，然后呢你找的资料太新，然后放在一起了，它就有点坑，知道吧？只要你的框架不是太老，一般不会出现像老师刚才说的一个什么情况的出现。明白吧？那这时候呢，大家看好我的地方，你看啊，是不是安装成功了？能看到吗？那么安装成功以后，那接下来你看好这个地方有没有装这个呢？你看到了吗？有没有装？是不是装了？咱们在这地方来，是不是能看到我们已经安装好了谁 ？ES 的是一个叫做什么插件了？ES 插件了，好吧？